从大到小，这边是这个表情设计的很特别，它不是从零往上看，它是看它的，比方讲第一个叫做 Mobile Internet。Mobile Internet 呢，当赛最少是4个 trillion 美金，最多是10个 trillion 美金，它是这样看的。好，那比方讲，我们在讲这个 IoT Internet of Things， 它是最少大概是2到2.0左右，到大概将近6个 trillion。好，他的看法是这样，所以那后续还有一些其他的哈。Cloud 的部分其实也是range也是蛮大的。为什么 Cloud 这个哈，我有去看过他们之前发表 Cloud 这个 span 哈 ，span 很大是什么意思？看这种图，其实哦，我觉得他们在做这个图有蛮多的设计，其实都是给制定策略的人看的，所以他不跟你讲一个固定的东西，他要你去分辨它。这种图呢，假设它这个 span， 我们讲这个 span 越宽的话，表示它目前很多的变数还没有被掌握，或者它自己本身会分裂成其他几个东西。举个例子来讲 ，Cloud 有一部分的东西一定会分到 Internet of Things 这里来，因为 IoT 一定需要 Cloud， 只是这个 Cloud 要架的大还小 ，IoT 一定需要 Cloud， 因为你所有东西上网一定要有个 server 帮你处理，这个东西一定是要 Cloud 的机制。好，所以这种图其实后面这几个东西，其实它就是第一个是它金额也小，第二个就是说它的影响参数会比较少。所以你可以去思考一下，当然这个东西是麦肯锡他们自己在定义他们所谓的 disruptive technologies， 哪些东西要放成一个类别。好，后面的这几个呢，如果它是很窄的，跟金额比较小的，其实那些的类别东西，它就是比较单纯，它自己就是独立成一个系统的这个产品。越往上面，它的范围越大的，表示它里面有很多东西构成。一方面是因为东西多、变数多，二方面就是因为影响它未来真正的产生的经济的冲击或者是潜在商机的大小的因素也会比较多一点。好，那这个图一样是要看 IoT 这一项，就是它的本身这个东西还蛮明确的。再来就是说，它这边这个引爆的商机呢，其实是蛮大的。另外一个这个可能大家之前都看过类似的我其实找到很多类似的资料，那我觉得后来这一份呢，一方面是最多人引用这种资料呢绝对不是越新越好因为这种预测预测到哪一年人口多少大概是比较没问题的真正会联网的设备的这部分大家预测其实都不太准，反正都是那个时间点某个人讲的有时候不要拿最新的，你拿那个稍微有一点时间的然后后来大家很多份的预测都跟它差不多，然后这个发出这份资料的那个单位权威度比较够的，引用它的会比较好。所以一方面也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跟要往国外做生意也是有关的。跟这个国外的客户在做生意的时候呢，千万不要只有讲自己的东西，要拿一些可佐证的资料来去跟他谈，他会发现说原来我们这个市场的状况不对。那拿什么其他第三方的资料来支持呢？所以表示说已经经过市场的一些的验证。再来就是说，最后你从很多的单位里面找一份可能可信度，本身那个单位可信度比较高。好，那这里面讲到，其实从03年的部分是这个500个 million 的设备会全部在连到网络上，到10年的时候呢会12.5个 billion，15年的时候呢会到25个 billion， 这个很明显的看得出来，这个联网的设备的部分已经交叉了，而且假设这个东西画成曲线的话，这个曲线环境交叉这个斜率，特别是在联网设备部分会越来越高。这都是从刚刚前面的那个麦肯锡的资料到这个数据的部分，我特别以一开始的这个从网通来看智慧联网，给大家这几个面向来去做思考。所以我们在看一个市场的商机跟前景的时候呢，其实要先看这几个大的information很多了，到底要挑哪几个东西，就是足够看到说 OK， 我现在想知道这个市场已经够solid，其实这个就是要找一些有相关经验的人来看，因为有时候市场前景不是很明的时候，很大就会用形容词。那真正要讲的时候呢，要在哪个点要切，然后从这里面来去讨论一些策略，其实是很重要，否则就会资料找不完了。以上这个部分是我们到目前为止的这个整理。好，那讲了一些比较
一般大家能懂的趋势啊，跟几个大的方向数字之后呢，物联网它到底是什么？这个图其实也很简单啊，这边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应用层，所有的应用在不同的行业别、不同的 application 的那一块，这边就是网络连接层。哦，所有的前端的设备呢，不管怎么样，你不管是 sensor 类的也好 ，device 类的也好 ，system 类的也好，你都要透过一个机制能够连到中控这个网络。好，中控这个网络呢，做两件事情。第一个是 connectivity， 让你的连线没问题；第二个做的是 management。因为有些设备可以连到这里去，有些不行嘛，那大概就做这个。那都连起来之后呢，在上面要做哪一些的应用，在不同的行业里面要做哪些的管理，其实是跟上面应用层有关。所以我们就用这3个层来看就好。因为今天不是专门讲 IoT， 就不要讲太多细节。那D-Link觉得在刚刚的这样子的一个架构底下，我提的所谓的行业联网的平台应该长成什么样子？从刚刚那个架构里来去看，一样有前端的不同的行业别里面，比方讲它是 retail， 我们今天要谈的零售，或稍后会谈的东西，跟住宅相关的智能住宅的部分，制造业相关的，制造业其实是我们最近发现一个很不错的商机点。为什么？因为台湾其实过去制造都还蛮不错，在不管是各种行业，但是这几年来呢，碰到第一个是其他国家的制造的能力也提升，第二个呢，其实现在客户的要求也更高。以前他来啊，看个3家厂商、10家厂商，都回去做比较去挑一家。现在不是啊，他可以不用来，他上网，他电话问一问，视讯会议开一开，他就知道一堆其他的厂商了，那怎么办？所以我之前去参加一个工研院办的一个跟制造业生产自动化有关的研讨会，特别跟工研院的几个前辈，他们都在制造业辅导中小企业的生产自动化这一块辅导了将近30年的时间。他们特别提一件事情，我觉得这个是我们以前用想象，后来我们聊了之后才知道，制造业里面的很多的机台呢，有一些可以上网，有一些不要说上，有一些可以连网络，有一些不可以连网络。但是现在渐渐的呢，也都可以连网络。但是连网络呢，发现到一个问题，每个系统本身都是个模板，因为厂商不一样。这一排的设备因为生产某个东西我引进的，对不对？那这个设备呢，不跟另外一个我之前买的那个设备不相应。可是我在生产的流程上面来讲，可能这边做完之后做哪些事情我都可以来。所以这几个跨不同的这个系统之间，第一个没有联系，第二个呢，因应呢客户的需求跟一些市场的挑战，它其实常常要做很多的微调。在机具上面、设备上面做很多微调，调完之后呢，彼此都串不起来，所以很多东西呢都要靠脑袋看，靠记录。其实这个在生产的效率提升的部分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我们后来呢也做了蛮多的讨论，然后把这样子的一个模组纳入进来。我们就是深入不同的行业里面呢，我做刚刚一样中间的这个网络层在做的事情，因为这一块是D-Link从网通厂商出发，我们最主要而且最擅长的事情。那我们一开始提嘛，物联网这些东西跟过去比较起来，就是以前的东西大概是看资料，现在的东西需要让你参与。所以D-Link的solution呢，原则上会是在上面的这一块，这是我们主要的概念。前面呢，我们就是跟不同行业别的设备跟系统一起合作的伙伴来做这个整合。上面我们会做什么？日常整个使用状况的监控 monitoring， 再来有状况的时候呢，做alerting，做这个简报的提醒。然后呢，一段时间定期呢，可能每天、每周、每月来提供相关的报表的功能。再来，在这个报表里面呢，做相对的这个事情，然后呢，提供必要的这个决策的情报。也就是呢，相关的系统里面，如果什么样子的参数设定比较好，或者是说你看到这个状况应该采取什么，后面都会透过这个 intelligent 这个 module 来去实现。那这个其实这种概念，其实在不同的行业里面都有非常非常多的商机跟它的必要性。等一下我们举几个例子大家感受更强烈一些。那前面我们讲这个叫做 D-Link Connected Solution Platform， 这个 Connected Solution 呢，其实是从头痛这件事情开始，大家都曾经头痛过吧？应该很少没有。我这个 slide 以前做，然后去国外用这个概念在跟老外谈的时候，他们提到 headache 这个字是很
新游戏企业的，反正不是公式嘛，就是加式法，所以我的英文版就黑黑的。这其实写头痛2个字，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觉得没感觉？烦的是什么呢？你有我们刚刚讲这个不管你的管理系统是怎么样，你前面设备一定是来自于不同厂商嘛，一定来自于不同厂商嘛，几乎没有一个厂商可以做所有的东西给某一种类型的客人，这是定律嘛。那有问题的时候呢，从这个最终客户他的角度来讲，他就是我打给 A 说是 B 说是 C 嘛，最常发生是这个问题。那你是最终客户，你是企业，你打给你的服务厂商 ，System Integrator、SI 啊，系统服务商，那他要做什么事情？他也可能搞不清楚啊，所以他就继续打电话，打给原来这些不同负责产品的原厂，比方像第一个我们也是原厂，品牌厂商接到这个电话，我也说不对啊，是另外一个品牌厂商，就大家的确是踢下去。那这个踢下去呢，其实是大家最头痛的事情，而不是那个问题本身。因为问题知道呢，答案就会出来。常常都是问题在哪里找不到。那问题为什么找不到？就是因为没有一个人去把整个状况看一遍。好，那我们自己在户外，刚刚特别提，我们服务比较多是中小型的企业。好，在它的网络设备啊、IT 设备这一块，其实我们碰到蛮大的问题，就是中小型的企业呢，其实大家人力编制比较紧缩一点，所以常常一个人可能当10个人在用。好，那这种情况底下，他其实不是没有能力去做这个事情，他是一个很多其他的事情在旁边等着。如果能够有服务的厂商或是有一套系统，能够很快让他知道问题在哪边，就算知道那个问题是别的厂商的问题，对这个企业环境里面这个 IT 人、MIS 人来讲，也绝对是一个非常有效率的方法。所以，我从刚刚那个概念就切入今天要谈的主题特别针对所谓的 convenience store 在零售业的这一块，我们实际上做出来这个方案，借今天这个相同的题目来跟大家做一个说明。